那我们首先敬礼了明和尚，敬礼沙迦正空上师，敬礼十六世大宝法王卡玛巴，敬礼图登达尔吉上师，敬礼坛城诸尊，敬礼今天附魔的祖尊瑶池金母大天尊啊，师母，各位上师、教授师、法师、讲师、助教、堂主，以及各位同门，网路上的同门啊，今天仪会的贵宾是中国中中委会会计师特丽莎师姐恩拉哈斯曼，中国中中委会及中国真佛宗密教总会法律顾问卓中山律师，台湾区华光功德会前理事长吴冠德师兄及前秘书长田月义师兄康立，台湾杰出企业家代表敬以企业有限公司总经理张怡珍师姐，中天电视台给你点上新灯节目制作人徐雅琪师姐，加拿大华裔小提琴演奏家李帆教授，庄俊耀医师坑里，黄美坚医师，黄志医师，阳光舞共团陈妍如师姐，天音雅乐合唱团所有团员，啊，谢谢大家的光临 ，Thank you for coming。大家午安，大家好。大家晚安，大家好。你好，大家好。唔该，唔该晒。啊，今天非常感谢这个瑶池金母，从台湾来的瑶池金母，这个啊，这个我家里坛城的，这个在我右边的。瑶池金母，在我左边的瑶池金母，在我客厅的瑶池金母，啊，全部都飞过来啊！啊，谢谢啊，谢谢他们，这个，哎，他们不用签证。也不用过海关，就直接可以到这里。啊，刚刚出现的时候非常清楚。也感谢这个台湾雷藏寺的瑶池金母，那么这个暂时。有半年的时间啊，不能够看到西雅图雷藏寺的这个最伟大的瑶池金母
也有半年的时间不能看到我房间里面的最漂亮的瑶池金木，这是最漂亮的瑶池金木，觉得然后我每天看他的，有半年时间没办法看，他今天也不敢来。这个菩萨保佑啊，不管人在千里万里，总之都在心里。那么瑶池金母呢，就是师尊的本尊啊，也是第一位本尊啊，第一位本尊。没有瑶池金母，就没有今天的莲生活佛；没有瑶池金母，也不会有今天的卢生燕；没有瑶池金母，他不会改变我的宗教的信仰。瑶池金木是一个最大的关键，是一个最大的关键。他让我这个人生从二十几岁改变以后，一直到现在，我最尊崇的、最伟大的、最尊贵的瑶池金木，莲花童子有一个偈，这个偈啊是在唐朝的时候就有，唐朝的时候就有。那个莲花童子见金仙，落花西空左右闲。微妙天音迎外听，尽说极乐胜诸天。这是莲花童子的偈，在唐朝的时候，在民间就流传了这个偈，证明唐朝的时候啊，就已经有人知道莲花童子。中国的历史，唐朝距离现在多久？这个唐、虞、夏、商、周、秦、汉四国，魏晋、南北朝、隋、唐、宋、元、明清，然后就民国。唐宋元明清，这个唐朝的时候就已经有这个偈在流传，莲花童子见金仙，落花西空左右闲，微妙天音迎外听，尽说极乐胜诸天。所以佛国净土，莲花童子是从极乐世界来的。莲花童子也就是阿弥陀如来的化身。我们讲金仙呢，就是佛。佛是什么呢？就是大罗金仙。大罗金仙，大罗金仙就是佛。这最伟大的瑶池金木，跟是西雅图雷藏寺的瑶池金木，
所以美丽的瑶池金母我是不公开的，我放在我的房间里面是最美丽的啊！每一天我看她，她看我，我看她，她看我，我知道她在看我，她也知道我在看她。在山东这个西南发现东汉时期也是最早出土文物当中刻有瑶池金母、西王母跟东王公，就是东华帝君，然后相光童子，就是莲花童子，三尊是在一起啊，这三尊是在一起。另外释迦牟尼佛、西王母跟相光童子，也就是莲花童子，也是三尊是在一起的。莲花童子是八地以上的菩萨，八地以上的菩萨。那么瑶池金母跟莲花童子不可分割啊，不能够分割的，不能够分割。所以这一生当中，师尊的三个本尊，一个是佛王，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一个是仙王，瑶池金母大天尊；一个是帝王，就是地藏王菩萨。这是师尊的三个根本，三个根本修行的三个根本，根本本尊。那么瑶池金母有讲过，在他的经典里面故本则合，人以孝弟为本，道以精神为本。那么 儒家是讲以孝弟为本，道家是讲以精神为本，那么密教是以气脉跟明点为本，其实也就是精气神一样的东西，一样是精气神的东西，跟道家本身来讲是有相通的地方。经文上讲，先除六劫，耳不听声，目不视色，身不触污，意不着物，也就是无念。啊，正佛经里面讲，以无念为正觉佛宝，以无念为正觉佛宝，而且鼻不妄嗅，口不贪食，受想行识，五蕴自明。五蕴呢，它自然就会变成光明了。在这个瑶池金母解脱真经里面讲提到的啊，那么我所传的法非常的多，在瑶池金母里面传的法非常的多。瑶池金母本尊法、瑶池金母八大法、瑶池金母九转乾宫、瑶池金母意识神兵大法、瑶池金母秋财招财法、瑶池金母壮年魁星大法、瑶池金母水供法、瑶池金母马上有钱法、瑶池金母替身法、瑶池金母愤怒身虎陀金刚法、都有
啊，师尊都已经传过了这些法。那么要是今天我们马上有前法，就是第一次中美国乐透彩的莲花所卖，第一次中美国乐透奖莲花所卖，他是因为修了瑶池金母马上有钱法，他中了美国的第一大乐透，中了以后呢，他就跑到全家几家就迁走啊，他的儿子女儿马上就停课啊，他就是离开，然后几家迁到，迁到哪里？迁到西雅图雷藏寺的西边小馆，在那边躲了几个月，因为很多人追他。这个莲林上师知道，很多人追他。他这个有一天呢，他出来到西雅图雷藏寺，啊，参加我们的同修，马上被人发现。啊，几个要见识的上师马上这个追上前了，他落荒而逃。他落荒而逃，追上前说：“哎，你已经中了美国的第一大乐透，那因我们是在建这个雷藏寺的，你要把钱，你的福分。”要给这个建雷藏寺的，他们一听呢，心中恐惧，落荒而逃。到现在呢，他还没有出来。当然我知道他住哪里，但是我从来没有去过。从来没有去过啊，连你也去过他那里，有几个人去过他那里？我没有跟他要钱啊，大家不要误会啊。他给我的供养，美金100块啊，美金100块，因为他们本来就是很穷困的家庭，几乎是没有钱的，很穷困的家。他的家就在那时，就在那时 North Bend 啊 North Bend 就在这里附近。以前有一个很小的房子，他们住在这里。逃了以后，就搬到另外一个比较大的家，当然这个家就很大啊，这个有这个池塘。那有喷水池，那有这个很大的房子，很非里面非常的豪华。他搬了这个，搬到从这个西雅图雷藏寺逃出去以后，第二次逃亡，逃出去以后，从此以后再也没回来，因为这个。我们的生活中的上司啊，虎视眈眈，虎视眈眈，看到他出现了，马上过去就咬住他，那么不放，他吓个半死，不敢出来。我希望他这个能够好好修法啊，这个是马上有钱的人。瑶池金母非常的灵感，非常的灵验，很多事情你求了，你就知道他的灵感。那特丽莎师姐啊，他在寻找一个人的时候，瑶池金母说几天会出现，他就出现，是不是特丽莎师姐？啊，请你站起来一下，对不对？
非常灵感，只要几个小时他就出现了，很久没有出现哦，这个人很久没有出现，但要是金母讲马上就出现。还有一个这个从中国大陆来的，他也要找他的儿子，有没有？那要是金母讲说你来求我，他就马上出现，真的差不多一天吧，当天晚上他就出现，他的儿子就出现。那感应的事情啊，这个数不清的。这武共团的一位师姐，佩良师姐，她在哪里？他的父亲这个到佛国净土去，这个问说什么时候可以去，姚师金母讲当太阳下山，当天太阳下山的时候你的父亲就到佛国了，这个当天晚上是不是？是，他指定的时间非常的准确，非常的准，而且讲跟他讲，当天晚上你的父亲就要往生到佛国去了。我一想，我当初的时候，要是金母跟这样子跟我讲，我很怕，怕什么呢？其实不应该怕的，怕我突然间冒出一句，他跟我讲，当就是你问事情的这一天的晚上，你父亲就要走了。如果他拖到明天早上，如果他再多活几天，如果他再多活一两个月，甚至于他再多活一年，那我岂不是完了？问完了事以后，跪下来求药师金母。你跟人家讲今天晚上，你有没有搞错啊？有没有搞错？你讲今天晚上，那是马上就要兑现的啊，因为是中午问事情呢。你说今天晚上就要。他就要往生佛国了，马上就要兑现的啊，经过几个小时马上就要应验的啊，我好紧张啊，我就问那人啊，到底走了没？还好这个住持德辉上师跟我讲啊，他就是当天晚上走的，这个都要应验的啦，再不应验怎么行呢？这个漏气就漏很大了。我今天坐在这里讲，哇，要是金母很灵感，是这个莲根啊，莲根法师也是要应验的。最后一次我跟你讲，到第一炉烧三个金，第一炉去烧三个金，烧完他马上就恢复，是不是？因为他这个发烧一直在烧，一直烧不停啊，就算吃了药退烧又来，退烧又来，退烧又来。我实在是，我走到他面前问他好了没，他说还没有。哇，心里非常的彷徨，怎么办呢？他还没有好呢，
我跟药师金母讲，怎么样？你到底要怎么样？啊，当师傅的时候，我就讲，哦，他说第一个炉烧三个金，我就跟他讲，第一个炉烧三个金，今天晚上就去做，第二天他就好了。发烧很多天都没有退的，看了 好几次的医生，既然药师金母讲说烧第一炉烧三个金他就好，这种灵感哪里来？这种灵感哪里？真的非常的有灵有验，最伟大的药师金母。我这一生啊，跟人家问事情，全仗瑶池金母。那时候在台湾问事情，啊，师母的妈妈带着师母来问事情。师母的妈妈是从她从祖先一直问到她的孙子。最后临走的时候就问，那我的我带来的这个女儿的这个婚姻什么时候啊？婚姻什么时候有？我问了瑶池金母，我还有什么话可以讲呢？我那时候跟他讲。是四年后吧，四年后你的婚姻就来。那四年后，他那时候问我事情的时候是22岁，四年后是26岁，四年后是26岁，我那时候是30岁，不知道是喜还是忧啊。总之我30岁起来26岁的师母啊，就是他妈妈来问，你不问哦可能还没事，问啊，哎，真的是忽唱忽水，到现在我身边还是带着 NP。什么叫 NP？ 就是宪兵，哎，宪兵就是带 NP 嘛 ，NP， 你看嘛，出门都带着一个宪兵，哎，是喜是忧啊，很难讲的事情。他妈妈问了以后说非常的准。连他家里面有一个怀孕的在肚子里面的人他都算，你这个住址一写下来他就知道你这个家住几个人。他妈妈讲不对，这个我说哪里不对，肚子还有一个了，那就对了，非常的灵验。一个人走来，写下名字。他问我这个人的命运，我说我是炉半仙。这个人是半佛人。他说什么是半佛人呢？你不知道吗？还活着，但是是植物人，就是半佛人。那眼泪马上流下来。一个人进到门，只要进门了，还没有开始开口问呢，你皮包里面装着一张符，是陈紧箍的符，啊，李山道院陈紧箍的符，有没有？
他马上拿出他的皮包打开来，李三道院陈景姑，他就是他的福。在台湾那时候的问世灵感才能够轰动，才能够轰动整个那个时代才能够轰动。但是都已经过去了啊，不过现在还是瑶池金母，我到现在还是很遵从我的根本，我的三根本，第一个根本瑶池金母跟我相应。我的天眼是他打开的，我的天眼是他打开的。好，我们今天在讲这个道果，在出世间道中，主要是以灌顶道、地、净土、禅城、中气等来区分初地至十二地，第三地等诸地。这一句话我如果不讲的话，大家不知道这个是关联的。在出世间道中，最主要是以灌顶，我们每一个密教弟子先受灌顶，然后再讲到道，再讲到地，再讲到净土，再讲到坛城，再讲到中趣。那么什么是灌顶？已经跟大家讲过了，密教有四重灌顶：平灌、内灌、密灌、秘密灌。一般的本尊灌顶都是在平灌之内，修气脉明点就是内观，修金刚法无上密就是无上密的观点，最后是大圆满观，就是讲观点。那么我常常讲一个观点，就是说你观点如果没有真实的观点，上师啊，这个戴师尊去灌顶，出去灌顶啊，阿塞勒出去灌顶。你如果没有真实招请到灌顶的本尊来，而给人家灌顶，这个就是诈欺。灌顶不是啊，拿一个这个瓶灌，这个瓶灌。哎，给大家灌顶啊！我每一次要灌顶以前，我先触顶，先招请那个灌顶那一尊来。好，他来，我就知道他来，他已经进入灌顶盆。然后呢，他的身体，把他的身体的所有的，可以讲他的法流全部放在这个灌顶瓶里面的水里面，这个时候灌顶才是有效的灌顶。那么从虚空中来，到了坛城，再从坛城到灌顶盆，再由上师拿灌顶盆给你灌顶，确实里面有法流的才算是真实的灌顶，否则就是诈骗。所以我教大家说你已经相应了这一尊，你可以做这一尊的灌顶。我常常跟大家这样子讲啊，有些上师他就是随意的，
那有些人要求灌顶，也不懂得灌顶的礼仪。灌顶是有规矩的。有一次我上那个到国外到这个 hotel， 那么吃饭，吃完了饭还吃一半，我上厕所，正在那个我是小号了，小号不是大号，小号。小号的时候，旁边突然间跪着一个同门，吓得我尿不出来。我说你干什么？我求灌顶，在厕所里面求灌顶。我说你怎么懂得抖在这里啊？他说因为师尊一定会来上厕所。我说这个时候只有尿水灌顶，其他灌顶没有。我小便了，你灌顶必须要有灌气，要有灌气，要有坛城，要着装，要戴帽。当然了，大成就者例外啊，大成就他有深坛城，他有深坛城嘛。我讲过，这个大日如来、阿弥陀佛、阿出佛、宝生佛、不空成就佛，在你身上，五佛都在你身上，所有诸尊全部在你身上，你一举手就是灌顶。一加持就是哪一尊的灌顶，那是大成就者才有，一般的不做这个，不兴这个，不能够随便排一个队到那里，师尊我要灌顶。我说你灌顶的贡品呢？我要邀请那一尊来啊，的贡品呢？啊，你准备的东西呢？没有。那是灌具啊，灌具不具受灌顶，这个在有没有？灌性不具受灌顶，对，十四大戒里面有的，除非你是大成就者。当然了，我不能表现的我是大成就者，好，我给你灌顶，一边小便一边给你灌。有一次我上厕所，突然间有一个白纸条从那个厕所的门缝这样伸进来。我说干什么？外面是谁啊？师尊现在最空闲，可以看看我的这个纸条吗？我就把纸条拿过来看，他要灌顶，他要灌顶什么？我这个时候可以吗？当然不可以啊，对不对？我在上厕所啊，上大号，你从门缝拿一个纸条这样子放进来，这样也要灌顶，那是不对的。所以灌顶来讲，灌性不具受灌顶，就是指这个。另外呢，还有一点就是说，所有的上师，你们是不是真正请到了那一尊虚空中的智慧本尊进到灌顶瓶来给你灌顶呢？这是上师本身的职责所在。如果你没有请到而给人家灌顶，你还没有相应，很难招请他。师尊已经相应了阿弥陀佛、瑶池金母、地藏王菩萨，相应的这三个本尊，然后一个相应，很快的很多尊都会相应的，很多尊都可以相应的，因为牵连着，像孔雀明王啊，孔雀明王他代表着很多尊的佛，很多尊的菩萨，很多尊的心术，包括所有道家的这个，好像是说28星宿，
都在孔雀，都是孔雀明王的眷属。你只要相应的孔雀明王，很多佛菩萨都跟你相应，通通都相应。这是灌顶部分，这个道。什么是道？修行有阶梯，第一个是资粮道，第二个是加持道，第三个是见道，第四个是修道，第五个是究竟道。你要经过这五个道才能够成就啊。这是讲道，然后再讲地。什么是地啊？菩萨有十地，到了第十地就是法云地，就是等觉，再上去到十一地就是佛了，就是如来了，叫做妙觉。所以他一个地一个地这样来的。莲花童子呢，第八地以上是莲花童子，第八地以上是莲花童子啊，这个是非，这个是属于道。地就是菩萨的十三地啊，这个菩萨十地，这个佛的十三地，大日如来在十三地，毗卢遮那佛在十三地，在上面阿达尔玛佛在第十六地，这是属于如来的。然后坛城讲净土，就佛国净土，很多的净土，像地藏王菩萨有翠微净土，瑶池金母瑶池金有瑶池净土，阿弥陀佛有极乐净土，每一个佛光菩萨都有净土。再来讲坛城，你要布什么坛城，就接什么样子的本尊。坛城跟本尊是互相的关联的，虚空的变成到有形的坛城，从虚空变成有形的坛城。再来是中气，师尊的中气是什么？你们讲吗？上师们，打瞌睡的打瞌睡。啊？明心见性，那是在见地，那是在见地，还不是在究竟道。明心见性，明心见性都是在见，明心就是开悟，见地，见地就是看到了你自己的这个，也等于是差不多是净土了，差不多是净土了。这个中趣师尊讲过，在真佛经里面，无念为正觉活宝，无念就是我们生活中的中气，无念就是生活中的中气。以这些来出来分十二地、十三地的诸地啊，这样跟大家解释，大家这样清楚明白，好。这个蝙蝠啊，像麻雀求婚被拒，被拒绝，蝙蝠好伤心哦，我哪里不好？请麻雀讲，我可以改的。麻雀说，不是我的问题，是妈妈反对。蝙蝠说，我知道了，一定是嫌我黑啊，他是蝙蝠是黑的。麻雀说，不是，是妈妈说，总爱晚上出气的男人都不是好鸟。
啊，师尊很少晚上出去。我在这西雅图、西雅图这半年，last talk， 所以今天是 last talk Dharma， 最后一次啊，就是 this year last talk Dharma， 就是今天是最后一次，在今年的最后一次。在西雅图说法，我告诉大家，我没有去过 Bellevue Square， 协会我没有去过 ，Target 我没有去过 ，Fred Meyer 我没有去过，这个所有的超级市场我没有去过。那你在哪里？每天晚上我都在家。啊，师母证明，对不对？对。哪里都没有去。不是好鸟吗？晚上出去的都不是好鸟。哎，吃宵夜 有一次吧，一次两次这样。有一次两次到那个一般，好像 Dennis 那个是还好，就是因为人家邀请。就去跟人家吃了宵夜，那是跟师母一起去的，因为我到哪里去都有 NP 在旁边的啊，甚至于我那个莲姨上师是帮我啊，帮我一些事情，晚上我送他回来，那师母也是坐在旁边的，都是一样的。我很难得这个晚上会有空闲。没有的。那这半年来就是这样子生活，不是家就是雷藏寺，不然就是山庄，这三个地方而已。你现在跟我讲西雅图变怎么样，我除了去过一次 Chinatown 以外，一年一次海洋节啊，就是现在改为龙节的海洋节，一年 one year one time go to the Chinatown 啊，这个 street fair 就这样子 only 没有了。所以生活就是这样子，这个就是修行人啊，这就是修行人啊，所以我才能够啊，很认真的持咒，很认真的在念经，很认真的在修定，没有出门的，这半年来没有出门。这个悟空啊，跟唐僧一起上卫士。哦，他上了这个卫视，这个上了这个招亲的节目，悟空一上台，说24盏灯全部都灭，也就是那些女生啊，他把这个灯都把它按灭。你看过这个节目没有？看过没有？这个悟空啊，他们去跟唐僧去招亲的这个。这悟空一上台，24盏灯全部都灭，理由是第一个他没有房子没有车子，只有一根破棍。第二，保镖的职业是非常危险的。第三，动不动就打妖精，
对女人不温柔啊，悟空对女人不温柔，历史上有前科，他也坐过牢，因为他被压在五指山底下，压在五指山压了500年了，悟空就黯然下台啊，没有一个女生喜欢他呢，换这个唐僧上台，哇，24盏灯全部都亮，每个女生都爱他，理由是这个悟空是公务人员啊，公务员，第二个是皇上的兄弟啊，皇上认他为兄弟，后台最硬，第三精通还奴等外语，第四这个唐僧长得很帅，第五最后的关键他有宝马这是向前看啊，这是向前看，修行人不应该向前看，乖乖待在家里，沐浴青灯，念经啊，修定啊，禅修，这个最高的禅修呢，一天要6坐甚至4坐啊，禅修要6坐或者4坐啊，世尊已经算是很好了，给人一坐就好，一坐就可以了，所以修行是实在是很困难。这个最奇怪的一件事情就是说，师尊既然半年来没有去过菜市场啊，这个像那个超级市场啊都没有去过，这半年连一次都没有，所以有一对夫妻啊正在结算这个月的账单，妻子讲买花花了3000块，这个丈夫就讲列入食物费用，买菜花了3000块，列入食物费用。妻子讲买牙膏、洗衣粉花了500块，这丈夫就讲列入日常用品费用。妻子讲买化妆品4000块，丈夫就说列入维修费用。维修费用啊，女生是要化妆的，你有没有化妆？化妆好的，真的很好看；没有化妆的，真的变了一个人，啊，有时候会认不出来。那天玉萍来啊，她头发也改过了，才3个月不见了。我居然跟他怎么讲，你看师尊就跟他怎么讲，哎，你很像一个人啊，你们从哪里来啊？他旧金山来，那个莲花玉瓶从旧金山来，带着几个朋友，我说你很像一个人，以前我们西雅图有这样子一个人啊，你现在不一啊，现在你很像我们西雅图那一个人，我居然认不出来啊。啊，其实他就是玉萍，他整个脸变了，而且头发型也变了。师母说变得更好看是吧？变得比以前更好看，他以前化的是浓妆，都在维修啊。
这次三个月回去，有人就问他，你是不是去维修？他说没有啊，他说 他没有维修，很多这个很多是都是这样子的啦，明明去维修也说没有维修啦。对不对？这个我自己也很想维修，为什么呢？因为我耳朵啊，还是我觉得还是短了些，如果长的跟阿弥陀佛一样就好了，这样拉拉长一点，或者是打个东西下去变肿起来。这个脸啊，我也想去纹腮啊，你知道吗？纹腮红啊，永远气色都很好看。晚上睡觉，这个纹腮以后啊，它是把这个腮红啊，这个进到你的皮肤里面啊，只要洗一个脸，你的脸永远都是红色的，跟菩萨一样啊，哇，跟这个药师金母一样，他也是纹了腮红，啊，这个脸啊非常好看，这个明明是纹腮红的。啊，不要讲了。我也想去纹腮红，我也讲说，我以后人家问我说，您面孔怎么老是那么红？我是修来的。啊，卢师尊，你脸为什么老是这样子红红的？我是修来的。怎么修来的？就是一针一针去修出来的。这个修行不能造假，不可以造假的。这个修行啊，是灌顶到这个十地菩萨，到十三地，到净土，坛城中气，你都要修正的，每一样都是要去修正的。啊，不是去化妆化来的，不可以这样子，甚至去纹腮啊，还有纹唇、纹嘴唇呢。哎，莲智上师有没有成功啊？莲智啊，你去巴西有纹唇啊？我没有成功是吧？纹眉，他没有纹唇。你有纹眉吗？哦哦，但你都不要啊？好啦好啦，知道了。我想去巴西纹眉，还有纹腮，还有纹嘴唇，纹嘴唇变成红的。有一天呢，你看到师尊的脸真的有腮红的时候，你就知道师尊已经去维修了。老公一天到晚就是打游戏，哦，就是玩 game 啊，老婆非常生气。终于到了忍无可忍的时候，老婆愤怒的跟老公讲：“是 game 重要还是老婆重要？”老公答：“肯定是老婆重要啊。”老婆又问：“那你为什么要打，老是这个玩 game 呢？”老公讲：“那你要我打你啊？”这也是笑话啊！老师对小明讲：“大家平时要耐心点。”罗马也不是一天就建成的。小明就回答了：“老师，你每一次给我们作业，非要我们当天都完成。”老师就说：“还是滚出去。”我们修行不是一就而夺啊，修密教，尤其是修密教，不是马上就可以成就的，没有一灌顶就成佛的。没有这回事，没有说做护摩超度马上就成佛的，很少有这回事。
要看看你自己本身的那个修行的到哪一个境界，你已经到了等觉，就差等着妙觉而已，这个时候可以成佛。你不是等觉，绝不会成佛。你到了净土，你还必须要重新再修，重新再修行，把这个修行的路走好，你才能够成佛的。老师说，猪是一种很有用的动物，它的肉可以吃，它的皮可以做皮革，它的毛可以做刷子。现在还有谁说得出它本身的其他用途吗？小明就回答，它的名字可以骂人，猪。台湾话叫甘拉迪，啊，甘拉迪就是美国总统甘乃迪。啊，你讲甘乃迪就是在骂人，你知道吗？台湾话甘拉迪，啊，甘乃迪呀、啊，甘乃迪，你甘拉迪耶，就是在骂人。我们修行人不能出口。不能骂出口啊！不能骂出口，这个口业很重，不能讲妄语，不能骂出口，不能讲歧义，啊，不可以讲假话，要讲这个比较温和的语言。啊，有一个美女的同事在大街上被抢了她的包包，却往反方向跑。那我就问她，你为什么不去追小偷呢，反而往方向跑呢？她说，我的包里只有一包卫生纸跟一包纸，我怕小偷回来打我。我们如果是实际上你拥有的东西能够布施给人，你拥有了如来的圣教的所有的法，你能够给予众生，这个就是要施舍，要布施。我们弘法也就是布施，你能够有拥有丰富的佛法在你身上，你什么都懂，你就是要懂得必须弘法，不然你就列入小圣文了、啊。小圣，小圣就是声闻啊，声闻阿罗汉。你如果懂得了佛法，你不布施出去，你只能够得到小圣的阿罗汉的果位。你布施出去，懂得施舍的，你就是菩萨。这个先生对老伯讲，老伯，我觉得你很像一个古人。老伯问谁啊？先生就讲，叫做貂蝉。貂蝉。老伯讲，真的啊，我哪有那么漂亮？这个先生就讲，因为你性子刁，嘴巴馋，不就是貂蝉吗？啪，一个巴掌。好了，结束了。阿弥陀佛。